So 你问我说抽脂好不好？抽脂没有好跟不好，你怎么去用这？就算你说铁锤是好或坏，铁锤并没有好或坏啊，它可以帮你建一个房子，它也可以打破这片玻璃。How do you want to use it？ 那我也没有说哦，微整是好，然后大整是坏。That's not necessarily true either. But I do think that my fear is that 很多女生整到最后，她们其实不知道她已经不好看。那为什么会这个？因为她已经走进这个，她一个真的是一个黑暗的一个洞，已经没有办法。Just like 为什么那个人会弄到他自己死掉？